罗老板又开火焊取暖炉了，今儿给大家展示展示，用咱经常卖这个红电焊机啊，来焊咱这个取暖炉的面板，面板是4毫米的，咱用的是3.2的焊条，焊了之后啊，咱看看效果咋样？听听这声音，看看这火花啊，都知道咱的电焊机啊好用不好用呢？还是一根焊条，一下刺到底儿，焊了了，敲敲焊渣，瞅焊的平平整整的。这都是用咱经常卖这个电焊机啊焊出来的真实效果，说明啊咱的电焊机啊好用的很。罗老板的技术呀也过关，咱这个红电焊机啊买了还是220，远处来不了的，加10块还是弄到家。取暖炉也焊好了，有需要的朋友啊也都可以直接过来。